方叔，洗好了吗？洗好了。准备到哪去？到汤里啊，查鱼了，查猪鱼了。吃肉啊？吃猪肉去啊？啊，吃了13块个吃都查的。好，走。走了。去城里面吃13块钱的自助餐，让你放开吃肉啊！放开嘞。实现猪肉自由。歌已不再是当年的歌，不再与春风对酒当歌。我别了江湖，我变成传说。啊！哦，你弹。你弹进了，谢谢了啊！啊，看下你弹，看下，谢谢。哎，谢谢啊！有点还爽嘿。我铺盖在搞铺可以吗？啊，可以，有厚那皮厚。它铺也搞好了。装备带下啊！装备一定要带齐。哪个呢？手电还用卫生纸包起来。它烧手吧，手不干净。这东西搞一天个事，干不这个了，一天个就18年了。这是做事做磨盘法，你没得推脱的东西，一推脱下人家行，一推下人家行。走了，来回的在这走来走去。手套只得戴了2副。你也戴，你这是哪家车啊？这够不你？又回去了。他要这样你看方书记的来回在走来走去的，没有一点逻辑性。你又戴手套了？你不会戴3个手套吧？只有戴了3副手套。方叔这个手一定要保护好啊！百宝箱又提走了。这里面是干的，这里，可以了。后面滚筒干，啥搞到后面过大皮头就，你看你当然，这手没办法，只管手。方叔守门还用筷子啊？我看到你顶干，筷子守门第一次见。快点去，我带去了，你也得筷子。快点给我记得。终于收好了。收好了，走了，走。走了。回，这不要回路远。后人带后了。是大体效果是从跳去从大头眼是大是小的皮草，有点是小的花絮。歌已不再是当年的歌，不再与春风对酒当歌。我别了江湖，我变成传说，曾经的美梦被现实